看到这是在基隆庙口的爱四路一段，因为刚刚也提到了，今天正好是否满潮，所以海水倒灌的一个情况就造成了淹水的灾情，水淹及膝，而且水面上飘着桶子脚踏车等等各式各样的物品，现场是一片混乱。赶快请记者林嘉璇告诉我们最新的状况。好的，主播还有各位观众，现在记者所在位置是在基隆庙口的爱四路附近。我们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目前淹水的情形非常的夸张哦。这里原本呢是很多民众来到基隆庙口会逛街的一个地点，但是现在呢水深已经到了这个记者的大概膝盖左右，记者身高大概160公分左右，而现在水深已经积到了至少到了这个我的膝盖左右。那么我们要特别提到的就是，其实呢在去年的这个时候，也就是去年的天秤台风来袭的时候，在爱四路这附近也发生了这个淹水的状况。那目前呢，这个地区我们也要提醒各位观众，就是呢，它的这个由于排水沟的系统的设计不良，目前呢消防队员已经在处理当中。而我们实地勘察了这个附近的状况，会发现这边呢，由于它的地势呢是高高低低的，所以你在这个徒步在行经的时候要特别小心，因为有时候呢，这个水深可能会特别到你的膝盖，有时候会在脚踝部分，那么很容易，因为现在我们会看到画面中有很多不知道从哪些店家飘来的伞啊，或者是桶子等等，都一一随着这些污水漂流。所以呢，也有民众认为呢，在这么晚的时候，因为他们刚刚也许是刚刚唱歌完，或者是刚刚逛街完，正要准备回家，发现像现在这样子淹水的意外状况，都感到非常的震惊。天平的时候，有台风就有淹，每次台风这里都会淹。下大雨的话，有淹过几次，就是知道街道都会淹起来。对，有看过这么夸张吗？差不多啊，第一次是就是看人家，是不是从今天1点40分就开始淹的？那这样子损失大概是在多少？没有办法估算，所以今天大家就加班来抢救。事实上，像这样子淹水的情况，根据我们的了解呢，其实是从今天的凌晨大约1点40分开始的。那么凑巧是刚好在今天的1点10分的时候，在基隆的这个外海也发生了涨潮的状况，所以也有人怀疑说是不是跟涨潮有关系。不过根据我们的了解呢，消防人员认为呢，这一次的这个积水状况，尤其又发生在爱四路附近，很有可能跟排水沟的设计不良有一些连结哦。因为在去年天秤台风来袭的时候，也曾经在爱四路这边造成了像这样子积水，而且还水深及膝的状况。那目前呢，我们在画面中也可以看到，就是除了有积水的状况已经到了成人的膝盖以外呢，我们还会发现很多各种不明的漂浮物都在这个积水上呢，这样子飘到影响了这个民众的这个行走上的安全，也要提醒您特别注意。那么事实上，现在在基隆市区也开始刮起强风了。那么根据我们掌握的消息，就是消防局这边呢也接获到很多民众报案，很多人说家里的这个屋顶被吹破，或者是有电招牌砸下来的情况。目前这个基隆市的这个消防局正在紧急处理当中，也因此呢，因为他们人力不足，所以在这个积水部分呢，也只能有部分人力来处理排水沟的问题。以上是记者所掌握到的消息，主播。好，谢谢嘉璇带我们看到这是基隆这里的淹水灾情，而另外要告诉您，这是石门水库的集水区。